感谢主耶稣带领我们这次的圣经讲习会，是一起来学习彼得前书啊，彼得前书。彼得前书的背景啊，彼得他写这一封信，是寄给在当时候小亚细亚有五个区域的信徒，那就是在当时候罗马帝国统治在地中海沿岸的一些区域跟国家。那这些地方也有许多已经归信耶稣基督的，有一些是从犹太人来信主，有一些是非犹太人来信主。保罗看见他们在遭受到政治上的迫害，信仰上的迫害，还有一些族群民族之间的这种矛盾啊的迫害，他们生活非常的贫穷又困难。那身为一个牧者，彼得因为主耶稣也曾经托付给他一个很重要的工作，要牧养他的羊群，所以他特别关心，所以就写了第一封信彼得前书给散居在小亚细亚啊，在本都、加拉太、加帕多加、亚西亚、匹推尼啊这些区域，在世上如同寄居的这些基督徒。那么他也按照一般书信的写的格式啊，他先介绍这个作者，自己先自我介绍，然后提到他写信给哪些人，他写是分散在这些区域，而且是带着基督的盼望在世上暂时寄居的。然后第二节就提到，第一节是谈他们在地上的啊，地理的身份。那第二节就提到这些人在基督里面他们的身份是什么，就是按着神的预先的安排被拣选的啊，在神的计划里面的，也是借着圣灵来得成圣洁的啊，这些人也是来顺服耶稣基督的啊，这些是蒙主耶稣的血所洁净的啊。所以我们发现保罗他彼得他在写这一些信的时候啊，他的概念里面，信徒固然是居住在这个世界，但并不是属于这个世界，虽然有属世的身份，但他更有属灵的身份，而且有属灵的特质啊，是被分别为圣拣选的，是已经透过圣灵在洗礼的过程当中所显出的洁净的功效，在神面前是成为圣民的，所以他们能够敬畏神来顺服耶稣基督，也真正是被主耶稣的血所赎回来的，不在魔鬼的权下，也不被罪恶在辖制了，所以这样的人就配得从神而来的恩惠平安啊。我们昨天也特别提到啊，恩惠就是神的恩典，有了神的恩典呢，真正的平安才会临到，特别是他们那个时候在苦难逼迫当中，更需要从神而来的恩典来安慰，来坚固他们，也赐给他们在主里真正的平安。所以昨天我们特别提到，那个平安是身心灵的健全，身心灵的和谐啊，是一种平静安稳，那这是非常超越的啊，因为他们并没有脱离这个苦难，他们依然在那个困境当中，但是他们的心境已经超越环境，他们已经从
主耶稣给他们的恩惠当中得着真正的平安了、所以也有祝福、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书信的格式。那我们今天就从第三节、第一章第三节我们继续来查考、第三章、第一章的第三节开始呢、到十二节、这是第二段、第一段，对不起，第一段第一段落呢，先有一个序言，那接着第三节开始是有勉励。那我们看看哦，他是怎么样来勉励呢？彼得他先来一个颂赞啊，赞美神啊，先来颂赞神。那为什么要颂赞神啊？三节到五节这边啊，我们的讲义提到的，因为救恩。神赐给我们救恩，所以虽然在苦难中也是要颂赞神。这是在世界其他的宗教或是各民族当中几乎是见不到的。这不是从属世的环境来看，从属灵的救恩来看，一个在患难中的人，他如何能够在赞美颂赞神呢？不是因着他的境遇，而是因着有一个永垂不朽的救恩已在他们的心里。所以彼得就勉励信徒，那么他自己也是带头来做颂赞，把荣耀要归给我们主耶稣基督父神啊。那这里也给我们一个感想，就是说一个在苦难中的人，如果他能够学会像彼得一样说要赞美颂赞神，那这个就是一个信仰的考验、在苦难中我们的信仰是不是真的很坚定？苦难就是一个试金石，是一个信仰的温度计。苦难临到的时候，是不是我们跟神的距离就更远了？苦难应该不是这样。对基督徒来讲，苦难是提供给我们一个动力，更加的亲近神。有人因为遇到苦难，他离开神，埋怨主耶稣。但是有人相反，遇到苦难，这个苦难把他催逼到神面前，他回到神面前去检讨，去反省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我们跟神之间的距离啊。那像约伯啊，一个典型的例子啊，约伯在约伯记的第一章20节到22节啊，这我们很熟的，我们大概就这样讲就可以。约伯在一天当中啊，他十个儿女都失去，他的财产全部都尽失啊。那他所遭受的四个灾祸里面呢，第一个跟第三个是从人来的灾祸，人祸，第二跟第四是天灾，从天而降的。那我们想想看，圣经约伯记一开始就先介绍约伯，他完全正直，敬畏神，远离恶事啊，完全正直是代表说他的行为很好啊。那敬畏神是他跟神的关系，远离恶事是他跟这个世界的距离。所以一个属灵非常完美的一个人，他对自身的行为道德他要求很高，要尽善尽美。那么他跟神的关系呢，他要存敬畏的态度，他跟这个罪恶的世界呢，保持一定的距离，很难得，尤其是一个族长，有权有势，受众人敬重，啊，他的财产这么的多，又能够守住道理，真的不容易。那像这样的人是最不应该受灾祸的，最不应该有飞来横祸的，但是这样一个最不应该遭受飞来横祸的一个人竟然遭受了几乎是自有人类的历史以来最大的
苦难。所以这个是没有办法解释的。世上的善有善报，恶有恶报的这个逻辑概念呢，是无法来解释的。所以这是一个奥秘，这是一个属灵的奥秘，就是说，为什么义人会受苦？苦难本身就是一个奥秘，那更何况说一个义人受苦，那是更大的奥秘。那彼得前书虽然也在讲苦难当中我们如何来自处，但是约伯记他谈的是义人受苦啊，神把他隐藏住的一个奥秘啊，到42章才得以解开啊。那彼得前书他谈的是一般性的啊，他不是特定说像约伯这样的人来受患难，他是讲一般性的苦难。不过同样的都是在苦难中啊，怎么样去应对呢？那个态度很重要。我们知道说约伯呢，虽然是遭受这么大的苦难，他还是回到神面前。圣经说他俯伏在地向神下拜，也就是说这个苦难并没有让他离开神，并且呢，他在这个苦难中他还是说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我赤身出母胎，我必赤身归回啊。这个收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所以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啊。我们该归给神的荣耀，神本来应该得到的荣耀，不能够因为人的软弱或是人陷在苦难中，那我们就减少或是我们就不把荣耀归给神，这是两件事情。神该得的荣耀，我们该尽人的本分，他是我的神，我应该要来敬拜他赞美他，不因为我现在是否环境顺利还是逆境，是在享大福还是在苦难中。所以约伯他的观念非常正确。那现在彼得呢，他在这个地方写了，他一开头对这些陷在苦难中的人，他还是表现出说我们应该要赞美神，我们还是应该要把神该得的荣耀我们要给他。所以这同时也是在暗示，也是在教导这些受患难的基督徒，我们不可以因为你现在落入这个患难中的时候，你就忘记了尽人应该敬拜神这个本分，你就忘了把神该得的荣耀归给他。那约伯啊，他在这种困境中啊，他仍然啊认为说神是应当称颂的。那圣经说他并不以嘴巴来犯罪，就表示说他在患难当中的时候，他跟神的关系，他对神的认识，他对于神配得荣耀，神该得荣耀这样的一件事情呢，他的观念是非常正确的。我们人常常会牵拖啊，来义工啊做看拖啊哦，哎，有些时候困境是我们自己可能落入一个因果关系，就是一种自然律当中。比如说下雨天故作潇洒状不撑伞，两个热恋中的情人啊，还冒着雨啊，在雨中散步哦，好像很浪漫，结果回去就伤风感冒。那你要怪神吗？不可以这样怪神的，因为你种了什么因，你得到什么果。神在这个宇宙中他已经造了一个自然律，在我们一般的生活中或是在我们看不到的更广泛无边的整个宇宙里头，它有一个自然律，四季的运转，星球有一定的轨道，哈雷彗星76年靠近地球一次，它的轨道绕一圈76年，那我们就可以76年看它靠近地球的时候就看得比较清楚，这个都是自然律啊。啊，因为神创造了，所以有这个自然律呢，那整个宇宙万物的运转运作就在这个自然律当中很顺畅的来进行。但是有些时候神的力量会介入在自然律当中，使这个它产生一个超自然的现象出来，那就是说神特别的作为。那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呢，神就让这个自然律很自然的正常的规律的去运转。
那如果是以约伯这个故事来看的话，约伯他所遭受的苦难不是自然律，神允许撒旦去攻击约伯，并且约伯他是用一种反自然律的这样的一个规律呢，他去受苦的。所谓的自然律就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嘛。但是他呢，他是义人受苦，义人不应该受苦。那这当中因为天庭发生一件事情，就是神跟撒旦在那边谈话。哦，我们为了这一场的天庭的会议哦，我们为约伯捏了一把冷汗。哎呦，这个撒旦啊，他没事都要找事做的。哦，无当节都咧收银啊，讲何况讲当节啊？啊神啊，你哪壶不开提哪壶啊？你不要把这个约伯陷在这个危险中嘛！哎，但是神对约伯很有信心，所以神就让约伯交给撒旦，让撒旦去试炼他，然后呢，去证明一件事情，证明一件事情就是证明说，人跟神之间可以存在着一种非常单纯的信仰关系，不是因为物质的利益，我们的神不是用好处去牢笼人，叫人因着利益来拜他。人也可以让那个信仰呢非常的单纯，单纯到只因为他是神，他是完美的，是完全的神，他是我的主啊，他是良善的源头，他配得荣耀，他该得称赞。那我成为一个神的子民，我应该尽我的本分，把神该得的称赞、赞美、荣耀都归给他。哦，这个就是非常单纯的信仰关系，非常的单纯，没有杂质，没有功利主义，没有功利思想在里头。诶，约伯他证明了这一点，所以约伯他真的为我们出了一口气啊！原来撒旦哦，是赏给神一个巴掌，拉回来又拖过来又给约伯一个巴掌。这撒旦有够厉害呢，甚至这安尼一个碎片神奇啊，佫拖倒回来安尼。那他的言下之意怎么说呢？说神啊，你也没有什么很高明啊，你这个神也不是多高明的神，你就是好处好这个要逼啊，所以一百里啊，不是说你外高一家百里，是你好处好一家百里啊。啊，这个要逼呢，这个要逼嘛，不是说外高，伊是为着要对神你这个所在对好处，一家打你摆呢。你看看，一个巴掌打两边啊。但是我们故事一直读到约伯记到42章，我们发现呢，约伯他坚持，他一直都没有失去对神的信心。虽然在苦难中，这个苦难没有办法解释的，反自然律的哦，神允许撒旦的作为啊，在天庭的有一个会议的结果，约伯他毫无所惜，他就很自然当中去接受这个考验，但是他却明明白白、原原本本的就把那个最纯真的信仰、最有价值的信仰把它表达出来。那我们就发现他的观念都是正确的。他说我是空空的来啊，然后我会空空的回去啊，所以我从零开始，然后我现在归零，扯平啊，我没有损失啊。所以他对人生来的时候是空，回去的时候是空，这一种的人生的结局呢的开始跟结局，他看得非常清楚，他看透了，他看破了，所以他就能够不被这个给牵绊。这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那每一个人都是康康来，倒回的时候也是康康，扯平啊，没有损失啊。原来我们都是一无所有的，那当我们撒手回天家的时候，我们也一样是空空的，不能带去。不过我们为神而做，我们为人而做啊，对人的服务，对神的服侍，这些都要带到天国去。那我们在这个地上为自己留下的呢，通通带不走。我们坐在人身上的，坐在神身上的，为教会做的，通通记录在天上。所以他的观念是很清楚的。然后继续的他说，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所以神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哦，他的观念非常的正确，他把神该有的完全的主权归给神，他所拜的神拥有完全的主权。哎，我们有一些信徒可能比较软弱，大概都会想很欢迎神啊
你有那个薪水的主权，你希望你多多使用赏赐的主权。但是神啊，你不要收取哈，你这个神没有收取的主权。你不能把我收回去哈。哎，我们有时候我们信仰概念是变成这样，只是我们没有说出来而已。但是在我们的观念当中，好像说神，你赏赐给我的，你不能再拿回去哦。啊，你拿回去我就埋怨你，我就抱怨，然后我就离开你，我就远离你，哦，我就批评你。哎，有些人会这样哦。但是约伯他不是这样的，他完全的去承认神有完整的主权，神完整的主权就是他赏赐，他也有收取的主权。那我们要想想看，我们跟约伯所拜的神是同一个神，但我们是否也像约伯一样，把神该得的完整的主权通通归给这位神？那这样这个神就得荣耀了，所以他就伏伏在地，他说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在苦难中我们是否依然能够这样？这是一个信仰的温度计，是一个考验的试金石，哦，所以彼得，哦，他说我们还是要赞美，还是要颂赞。那现在不是为了这个环境来颂赞神，不是为了我们现在的这个处境来颂赞神，而是说你的眼睛不要一直看你的环境，看你的环境你一定会软弱，但应该看什么呢？你要去因着神给我们的救恩，你的眼目呢要从苦难中移开，你不要一直注目到你的生活，举步维艰的，你要把它移开，向上仰望，去看神已经为我们预备好的救恩，这是非常实在的救恩。所以他底下就讲了这些救恩的特性是什么，来表明说这个救恩是确实的啊，是真实的，是确定的啊，神为我们预备的，一定跑不掉的。好，那我们回过头来看彼得前书第一章啊，第三节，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啊，他是颂赞啊，他曾照自己的大怜悯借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重生了我们，叫我们有活泼的盼望。哦，所以他要讲的是说，我们今天要因着神给我们活泼的盼望来颂赞他。也就是说，世界尽失，我还有耶稣，世上所有的通通都离开我们了，我们还有活泼的盼望。哦，那么他就谈到了这个活泼的盼望是怎么来的呢？是神照着自己的大怜悯借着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然后重生了我们。所以他有三个步骤，照着神的大怜悯借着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然后呢重生了我们，让我们有活泼的盼望。我们先讲什么是活泼的盼望啊，这里我们中文翻译成活泼，它原来的意思呢就是说有生命的，是活的，活的盼望。那为什么说是活的盼望呢？应该有几个含义。第一个含义就是说，主耶稣给我们的盼望是活的，活的就是说真实的，不会落空的，不是死的盼望，不是死亡的盼望。因为主耶稣他已经从死里复活，他从死里复活，所以他给我们活的盼望。是可以超越死亡的盼望啊。那怎么来呢？照着神的大怜悯，怜悯哈，怜悯是比爱更深。怜悯常常是谈到两个人的互动，你情我愿，男欢女爱啊，爱情的互动。但是这个怜悯通常是单向的，而且这个怜悯在圣经当中，它讲的是比爱更深的。比爱，比一般的爱更宽广的啊，特别是谈到说有一个人他不配得到这个爱的时候，但是神竟然怜悯他了。就说以资格来看，你的条件不够。我们一般世人是这样的，男女之间的爱情是你情我愿嘛，是互动嘛，双方啊，两个人都有意爱对方啊，所以有山盟海誓。那在救恩上，神的怜悯呢，不是说我们先爱神，我们不懂得爱神，我们不认识神，
但是他先爱我们，在他的内在里头，他的怜悯就发动了，发动了一个怜悯，就说你不配的，我们是不配的，我们在最终的，我们一点第二都没有什么可夸口的，我们的条件是非常低落的。那神也不是看条件，是因着他的旨意，他内在里头，他怜慈悲怜悯的心肠一发动的时候，因为神是爱，所以他一定要向外去爱，爱那些对象。那他向外延伸的时候，他就爱了我们，那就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所以他这个地方讲的是比爱更深，是我们不配，但是这个恩典确定到我们，神的主动，他单向爱我们，那就告诉我们说，原来这个活泼的盼望，活的盼望，有生命的盼望，带给我们永生、永远生命的这个盼望呢，是从神的怜悯开始的。那再来呢，方法他讲这个起点，起点就是神的大怜悯嘛。那再来就是方法跟过程呢，方法跟过程就是要借着耶稣基督从死里受死又复活。如果耶稣基督没有受死，那他就没有办法把我们赎回来。那他带我们死了，所以我们将来不用再死了。他又复活了，所以他给我们活的盼望。如果他死了但是没有活过来，那只是悲情啊。所以一个教主如果为他的信众死，牺牲到死，目前看起来这个世界上各宗教的教主并没有这样，唯有耶稣基督为我们来受死。宗教要讲的就是要牺牲奉献，牺牲奉献，牺牲奉献最极致的表现就是牺牲生命。你看其他宗教的教主有这样做吗？没有，其他宗教的教主是因着他自己的罪来死的，主耶稣基督是为了我们的罪来死的。牺牲的爱，牺牲到死，这个爱是最大的。如果真的找到有一个教主啊，为他的信众死，教主死，信众死，他死，我死，大家一起死，死在一起，悲情，很悲情哦，很悲壮哦。那这个悲壮没有用哦，那个这个悲壮是集体灭亡啊，这个悲壮是进入绝望啊，因为他没有活过来啊，他固然是悲壮，是悲情，然后就是集体灭亡。但是主耶稣不是这样的，他要从死里复活，所以他能够带给我们活泼的盼望，活的盼望，带给我们永远生命，永远活着那个生命的盼望。那重生当然就是讲到我们洗礼的时候那个手续，那个过程。那如果没有神的怜悯，没有主耶稣从死里复带死又从死里复活，那就没有所谓的重生，重生就没有意义，就不会有重生的效果。所以末端就是重生了我们，那我们就从本来会死的生命变成不会死的生命，所以我们就配得永远活着的这个盼望。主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给我们活的盼望，而且他是带给我们永远活着的生命。好，这是第三节哈。因着这样，我们就要赞美神啊！哇，那是不是眼睛移开，不要一直看那个苦难，就有一个亮光在那里，就因着这个亮光，我们就会有活泼的力量啊！那我们继续看第四节哈。那这个活泼的盼望哈，它的内涵是什么？它的特性是什么？所以彼得他讲得很细哦，很深入哦。如果你一层一层去思考的时候，我们真的会忘记了那个苦难，我们真的不禁然就会开口对这位为我们发大怜悯啊，为我们成全救赎的主呢，我们发出颂赞的声音来。我们时常需要这样的啊，我们才不被这个世界的种种给捆绑啊，辖制。好，那第四节来看。可以得着不能朽坏，这是形容哦，在形容那个活泼的盼望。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那个文脉的进展，你读下去你就会发现说，底下这些就是在形容那个活泼的盼望是什么，它的特质啊。第一个，不能朽坏；第二个，不能玷污；第三个，不能衰残。它有三不啊，我们这个活泼的盼望呢，它有三个特性。然后呢，
在哪里呢？存在哪里呢？保留在天上，不是保留在这个银行。你保留在银行的保险柜，这个世界被火消化的时候就归于无有了，它是存留在天上的。来，我们来解释这一段，我们读圣经就是可以这样来理解它。那这个时候就要借助这个其他的译本，或者是说我们有圣经工具，我们回到那个希腊的原文去查考啊，因为这里有几个关键词 keyword 啊，关键字呢就是朽坏、玷污、衰残，它到底是什么意思？是不是如同我们中文这样的翻译呢？那小弟也去查考一下啊，那帮助我们就提供给我们来做参考啊。这个地方他提到的不能朽坏，不能朽坏呢，它是以它的本质来说的。一个东西它是不是真的具有它的价值，通常是以它的本质来看。比如说金啊，金啊比银较价值，银比铜较价值，铜又比铁较价值，铁又比塑胶更有价值。为什么？以它的本质来论的。所以以这个活泼的盼望它到底是什么底细它的本相是什么？它的本质是什么呢？以它的本质来讲说，它不是属于物质的，所以它不会朽坏。不朽坏的，经久不衰的不会改变的是它的本质本身就不会改变的。金也会改变啊，银也会啊，世上的所有东西它都会改变啊，因为它的本质不是永远安定的，它里头的细胞组成的中子、分子什么等等的什么子啊，它不是永远安定的，它会变化的，可能温度啦、湿度啦，还是环境，还是压力啦，不是时间啦，那它的本质就会起变化，起了质变。但是神给我们的这个活泼的盼望呢，它本身不会起质变，它本质不会改变。那彼得为什么要讲这么细？他就是要让那些在苦难中的弟兄姐妹让他们仰望这个活泼的盼望，而且这个活泼的盼望呢，是值得我们受尽一切的风霜之苦，为了信仰受苦而去拥有这个的，是值得的，是比金子更值得的。金嘛本身它很安定，比较不会改变，很高温也不太容易把它融化，是不是啊？只是越炼越纯净嘛，但是呢，这个活泼的盼望是比世上所有的物质的东西，因为它非物质的，所以它本身不会质变的，更值得我们去拥有，更宝贵，更有价值，这个不朽坏的意思是这样的。那再来讲不能玷污，不能玷污呢，是以它的神圣性来讲。就是这个是从神，从公义圣洁的神所为我们预备的，所以这个救恩也显明神的本性，这是一个很比较深一点的神学的理论，就是救恩出于神，那这个救恩呢也显明了神的本性，神的慈悲怜悯，他的爱。那神既然他同时也是圣洁公义的，所以这个救恩也显明神圣洁公义的本性，所以它是高超，是不可侵犯的，在道德上是没有瑕疵的，有人用邪恶呢也不能去破坏它的，人想要用自己的方式去把它亵渎也不可能的因为呢这是神以着他永不改变的本性他本性中的公义跟圣洁的这种特性呢，去预备了这个救恩，所以任凭人，虽然人会败坏，但是不能去败坏神的救恩。虽然人用很多抵挡神、亵渎神的方式，也不能够让这个救恩就失去了，让这个救恩就改变了，不会的，他不会被污染的，不会被玷污的他的意思是这样啊。所以感谢神啊，没人会当破坏啊。基督徒，你在这个世上可能会有人夺走你的钱财，
有人会夺走你身体的健康，但是他们不能从你的手中夺去神的救恩，因为他本质上是不会改变的，并且这个救恩根本就是显明神圣洁跟公义的本性啊。人作恶不会去亵渎他，不会因为人用邪恶的方式就去破坏了这个从神的圣洁公义所预备的救恩。当时候在逼迫基督徒的那些人，包括后来的这个罗马皇帝尼禄啊，暴君焚城嘛，他把这个罗马城烧了以后呢，嫁罪给当时候的基督徒啊，所以当时候基督徒就被抓起来丢到那个竞技场里头，甚至他们身上被淋了油，然后呢点火啊，我们这个身上哦有油脂嘛，但尼禄皇帝在那边办宴会的时候很高兴，那要点火啊，点火就把这些基督徒抓来，身上淋了油，然后就又加上自己本身肌肉里头有很多脂肪，那体重越重的就烧越久了，很可怜啊，是不是啊？所以当初一定很多人说后悔，说我怎么体重这么重。好了，这个有点这个意思是说，就是这么残忍的，可以啊，当时很多基督徒的生命被剥夺了，健康被夺走了，家业财产被剥夺了。可是如果我们真的是专心仰望这个活泼的盼望，不会失去的。人作恶用邪恶的手段，像这个从正式而来的这种破坏的力量呢，不能玷污哦，不能让我们要从主耶稣所领受这个救恩呢有一点点的污秽不周全，或是被亵渎了，还是说好像病毒就把它侵害了然后就亏损了，不会的。我这个对当时候他们如果能够懂这个道理哦，一定得到很大的坚定啊，在苦难中就有力量啊。所以彼得呢，他一直在强调这个盼望啊，对于一个在苦难中的人，他的帮助是什么啊？这个第二个啊，那第三个不能衰残，不能衰残，他的意思是说，虽然经过时间很长，他不会因着这个时间的考验，然后他本身里面就开始变化啊，就失去光彩。你看那个金嘛，跟银，他时间一长的时候呢，他还是会这个像铜也是一样啊。哦，就会生锈，会有铜锈、铜绿，哦，那木材也是一样啊，哦，很多东西都是会蒙上一层灰啊，或者是说因为时间的关系，它就改变了，不会，因为它本质上是不会直变的，所以不管是人为的方法，还是时间的因素，都不会让这个折损，让它失去光彩，或是失去它的价值。哦啊，所以对于当时候的基督徒来讲，应该是给他们很大的一个鼓励。哦，那再来我们看哈，存留在哪里呢？这个不是暂时放在银行的保险柜，哦，是存留在天上的。所以这个暴君他够不到天上，他没有办法上到天上去破坏，因为这是神为我们已经预备在天上的。他地上的家业会被夺走，但是天上的救恩，这个罗马皇帝的他的权柄，他的主权够不到天国去，他只是行使在他的帝国之内，所以他不会夺走你们的，因为这是存留在天上的。那这个基业是什么呢？这个基业不是从人来的哦，这个基业是说，因为你我们具有神儿女的身份，有这个儿女的身份，所以他就变成是一个后嗣，这个后嗣就是有承继家产家业的资格的这样的一个后嗣。那也就是说我们名分已定啊，我们名分怎么来呢？神的怜悯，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重生了我们，我们在世上的身份改变了，我们成为神的儿女的，而且这个儿女是有资格承受天国产业的这个身份啊，他已经为我们存留在天上了。好，看再看第五节，你们这因信蒙神能力保守的人，那我们在这个世上呢，我们因着信心，我们会得到神能力的保守，哦，必能得着所预备到末世要显现的救恩，哦，他前面讲了活泼的盼望三个特质，并且是存留在天上，保留在天上，保守了，哦，神为我们保守在天上的。那只等到什么时间要实现呢？末世，
而且他说必能得着所预备，这个都是过去完成式，也就是说过去已经完成了，暂时放在天顶，时间到就要赐予恁了。什么时间呢？末世。所以当时候对这些基督徒来讲说，哎，你们要得的救恩哦，这神为你预备的，神给恁保守的，已经成全在天顶，时间到就要赐予恁，没人会当在恁夺走，啊，不会改变，不会有小偷把他拖走。我们在这个世上，银行里面的存款会被拐走呢，是不是啊？一通电话过来，然后你去 ATM 按几个号码，按一按，你里面的钱通通被别人的，不用怕，天国的该我们就我们的，哦，那个比放在中央银行还要安全的，因为那个自然人，我们基督徒就是不是自然人呐、啊，是属灵人呐、啊，属灵人的身份都有一个号码在天国了，是奉献，你们是为主耶稣做的哈、哦。它转换变成是好像是建造房屋的那个材料都寄到天国去，啊，拢寄伫咱人口罩内底。那天国咱我那每一个人弄一个口罩，啊，迄吼诈骗集团无多少人骗走诶，在你搞诶，哟，哎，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来解释的时候，这些基督徒应该要得到很大的安慰，啊，可以让他们超越苦难。苦难既然是人生的一部分，就去接受它，但是我们要超越它。苦难，我们要善用苦难，变成信仰的台阶、垫脚石，而不是绊脚石，让我们更靠近神，让我们更靠近的国的天，更加亲近我们的主。好，来第六节哈，你们是大有喜乐的，所以他说你们不但不应当啊，你们要大大的喜乐来颂赞神呐、啊！哦，神给我们这么大的救恩、活泼的盼望，它的特性是这样。哦，时间到一定会赐给我们的。哦，那如果我们从圣经的预言来，圣经的预言从旧约到新约算了，这随便估算了，就是一个概括的感觉。以小弟的想法哦，应该90%哦，圣经的预言都应验了。神对我们，包括耶稣基督降世来这个世界啊。哦，为我们成全救恩，包括那个应许的圣灵，包括末世之后末世的真教会已经出现了，建立了。10%是什么？就是从现在起到末日，特别是在之后，会几乎是全部在那个时候终末的应验，终极性的应验，全部都要应验一次，应验完成的应验，黑历史都是实现了。那过去的应验呢？怀疑说未来的它不会实现吗？不会啊。因为同样是这一位信实的神，哦，活在过去的亘古到未来的永远的永远活着信实的这一位神，他所说的应许呢变了，有的时候剩余的10%全部都要应验，我们有绝对的理由去相信呢，未来10%或是更少的剩余应许通通会应验，必能得着所预备的。而且是过去已经完成的一件事情，预备好啊啦，拢在你准备好啊，等时间到而已啦。哦，就你那个键就是都放在那里，到你那板退休，一条路都归你啊。意思，所以这个我们政府也是会学啊，会学的、啊。你看，那本来就是这样啊。你看，我们属灵人天上都有一个口罩啊，时间到就拢归咱的啊，偷走耶。第六节哈、哦，因为这样，所以再拉回来，那最近就拉回现实。拉回我得写这一封信，但如今在百，哦，这道呢，他没有讲百般，百他是各种啊、哦，各种各项各类的不同的、哎、基督徒在这个世界上、哦、我们所可能遭受的试炼、哦、非常的多，包括其中有一点呢、啊，会可能会像约伯一样受苦呢。那义人特别受苦，后来神给他的是双倍的啊、哦。那我们跟神之间是可能存在着的。单纯的信仰关系的地方、哦、啊，所以可能有百般的试炼。那以当时候我们可以想得到了，来自罗马政府在政治上压迫，因为以色列地就是殖民，那罗马帝国就是殖民国啊，所以在政治上这些信徒、哦、更加的没有自由，没有主权、哦、那再来生活中的困境，贫穷啊，因为有一些基督徒啊，他们被逼迫的时候被剥夺了工作权，
一知道说你是信耶稣的，他们所以就有一个差别的待遇，就对他们更加的刻薄。那这样的努力家教会就是提顿地区的教会呢，就是因为信仰关系，生活中在压迫，但是呢，为了持守，他们就落到这个田地，有可能政治上的、工作上经济的问题，加诸在他们身上的苦痛、逼迫啊，他们会受伤啊，他们的健康会被夺走啊，等等的这些，所以才，但不管怎么样，彼得说，你们应该具正面的一种态度，就是彼得然后去颂赞神。那要怎么样才能够大有喜乐去颂赞神？这个地上的东西啊，你不能计较这个世上物质的好处，你所面对的苦难啊，一直强调苦难，一直注目上智，所以要移开。那我们基督徒有一个很好的，就是说我们有信心，而这个信心的机制呢，你要把它打开。这个信心的机制一打开的时候，就让我们有一种属灵的眼光去看到天上的东西。那不是真的看到，而是说用那个信心去认知它，用信心去确认它，用信心去接受它。哦，那它是真的，就在那个地方，因为那是看不见的，看不见的才是永恒的。我们所顾念的是看不见的，看得见的是暂时的，那看不见的才是永恒的，在天国。哦，那转换啊，第七节啊。让你们的信心既被试验，所以他勉励啊，虽然暂时会忧愁，因为我们带着肉体啊，还是会忧愁啊。不忧愁，那其实是不太可能。可是虽然会有忧愁，我们不能够一直停留在忧愁中，我们不能够眼目一直停留在这个苦难，你要把它移开，要提升，要升华到天国天上去。那这样呢，信心就会被试验。信心在百般的试炼中会被试验，所以你把它当成说，这是神在试验我们的信心。那当我们的信心被试验的时候呢，他底下说了，比那被火试验仍然能坏的金子更显宝贵，会更加宝贵。金啊，是钱多少，不管你高到多少，它都还是有价值，有价，有价的，有一个数字的价钱。但是信心呢，被火试验，比金子更显宝贵，那是无价的，没有办法用数字来计算衡量的。而且这样的比金子更宝贵的信心呢，被试验以后呢，可以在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得着称赞、荣耀、尊贵啊。所以你看看这很奇妙第三节是以颂赞做开始，然后呢，讲到第七节呢，又用颂赞、荣耀、尊贵做完成。那前面的颂赞是归给神，那后面的称赞、荣耀、尊贵呢，是要赏赐给那些被火试验、更显宝贵的信心。拥有这样的信心的人，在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就可以得到称赞、得到荣耀。这一段的意思是这样。好，那再看第八节以后，第八节他是在谈到信心的果效。我们看一下信心的果效，因为相信而爱，因为相信而喜乐，然后第三个，因为相信而得救恩啊。在第八节到第九节有三个相信，你们虽然没有见过他，却是爱他。如今虽不得看见，这个是讲主耶稣了。主耶稣，你看彼得他有见过耶稣，跟从过耶稣三年多的时间。那现在这一些散居在五个省份的这一些信徒呢，他们之前没有机会来跟从过耶稣，而且主耶稣是在主后34年就已经钉死十字架复活升天的，所以他们并没有见过肉身的耶稣基督，不像彼得跟其他使徒一样跟从过耶稣，所以这些信徒是后来信主的，后来信主，所以来不及来跟从耶稣啊，并且主耶稣已经升到天上去了啊，也没有特别对这些人来显现，所以这些信徒也没有见过耶稣。那虽然没有见过，却是爱他。那为什么没有见过可以爱呢？信心，因为相信。
哦，没有看到，但是因为相信，所以就爱耶稣。再来底下，没有见过，但因为相信，就满有荣光的大喜乐，就是大大喜乐。所以保这个彼得也在鼓励当时候受苦的这些信徒啊，你们其实信心是有经过考验的，你们这种爱跟你们从信心而来的喜乐，我彼得可以为你们做见证。那就鼓励他们，那在苦难中得到这样鼓励的时候呢，让他们得到一种坚强的力量。第九节，并且得着你们信心的果效，就是灵魂的救恩。所以我们可以说这个地方有谈到信心所带来的三个果效，一个就是因着信就爱他，因着信就大有喜乐，因着信就得到灵魂的救恩。这是彼得在肯定这些信徒的信心。那当他谈到这个灵魂的救恩的时候，他就稍微在这个话题上停留。这彼得跟保罗常常有这个习惯，特别是讲到救恩的时候，他就要深论一番。可能是因为这个救恩这个太伟大了，这个太伟大的救恩让彼得跟这个其他的使徒，包括保罗，他得到很大感动的时候，那就必须要在这个地方停留，要深论一番，再讲述一下，心里才会舒畅的要让听的人更加清楚知道说这个救恩是怎么来的。好，论到这个救恩其实他为什么这样呢？我们看到后来就是可以知道说，彼得就是要告诉他们说，你们得到了这个救恩它的确定性了，很像前面所说的，你们有活泼的盼望。那这个活泼的盼望是怎么样的？他就介绍一番你看彼得也就习惯了，讲到这个活泼的盼望，他介绍有三个特性，存留在天上而且呢是已经预备好的到末世要显现的，就讲这一些。现在讲到救恩，第十节，论到这救恩，那预先说你们要得恩典的众先知，早已详细的寻求考察。然后我们看讲义，讲义有帮我们做一个整理这个救恩怎么样呢？第一，有先知的见证这个第五页的底下第二个，圣灵感动；第三，圣灵的作为；第四，天使的见证。说这个救恩有这四个特性，那这个总结就是说，确定、真实、不会改变。历代的先知，我们现在要得的这个救恩呢，是众先知早已详细的寻求考察。我们之前有一段很长的时间跟大家一起学习小先知书大家可能都还隐约还有一点点印象小先知书读起来很枯燥无味艰涩，而且不断的重复，并且呢一直谩骂先知，好像很严厉，一直谩骂所以我们现在就暂时不要查考小先知书，就跳到新约来转换一下心境可能是这样安排不管怎么样，旧约的先知他一直查考其实这个查考他们是被动查考的，是神的灵感动他们的时候，不管是五卷的大先知书，就是篇幅比较长的，还是十二卷的比较短的先知书，这些先知都是神启示他们，所以也可以说他们得到神的启示，所以详细的把这些考察之后写下来。那彼得在这个地方为什么要提见这件事情呢？就是说你们得的救恩不是现在突然间才蹦出来的你们信你要得的救恩是老早以前神在历史上已经都有作为神都已经在历史上呢拣选了一些先知，感动他们，要他们事先写下来那这些先知书呢，对以色列百姓来讲，他们都读过的，他们都会读过的，因为那些先知书都会留下来。所以在主耶稣时代的这些基督徒，或者是说当时候的犹太教的这些以色列百姓，没有归信耶稣的，他们依然是从历代的先知所流传下来的那些预言，一直在等候弥赛亚救主。那如今呢，你们已经等到了，等到了先知所一直预言的耶稣基督，并且这个救恩已经完成了。所以各位弟兄姐妹，你们今天主要得到的救恩你们因着信心
就爱他，你因着相信你就大有喜乐，因着相信所以得到这个灵魂的救恩。这个救恩呢，是神在历史上就做预备的。如果不是事实，为什么你们的先祖一直到你们现在都一直在等候呢？而且这个在历史上神有超时代的作为，每个时代神都保留他的话语，都一脉相承的一直传到现在。就是有一位永远活着的神呢，他掌管历史的神一直在保守这个盼望。所以在今天呢，您不要认为说这个只是随便说说，不是的哦。21节，那这些先知他们得到了什么样的启示呢？就是心里有基督的灵，在他们心里呢有基督的灵，预先证明基督受苦难后来得荣耀，是指着什么时候并怎么样的时候。就是说这些先知呢，在他们的心里呢有神的灵在感动，感动他们，感动他们，要他们 写什么呢？证明基督受苦，证明基督得荣耀，什么样的时候，怎么样的时候。就是说那个特别来的弥赛亚救主，那个耶稣基督要来，旧约的先知他已经先预言了，他们为什么能够事先把这些预言说出来，等到耶稣来的时候真的这样应验呢？因为有神的灵在他们心里感动啊，所以有神的在历史上的见证，还有神的灵来感动这些神的，所以你们得到的这个救恩是真的呢，是确定的呢，再来第12节，他们得了启示，知道他们所传讲的一切事不是为自己，乃是为你们那靠着天上差来的圣灵传福音给你们的人，现在将这些事报给你们。好，就是说从旧约一直到新约，旧约先知呢，神感动他们，要他们来查考写下来，并且神的灵在他心里的感动，让他们对于耶稣将来出生，成全救恩的过程呢，把它写下来。再来就是说，这当中有很多很多奇妙的作为呢，都是从天上差来的圣灵来的作为，历代以来这些很多奇妙的事情的产生，就是神的灵所做的。所以有先帝的见证，圣灵的感动，也有圣灵的作为。那再来第4个，天使也愿意详细查看这些事情。那不但是旧约的先知，不但是神的灵在先知的心里感动，不但是神的灵他的权柄有一些作为促使这些救恩的过程来完成，还有一个连天使都尬一脚，天使都参与其中啊，就是天使也可以为这个事情来做见证。包括天使呢对这个玛利亚，主在梦中对他说话，或者是说天使对约瑟说话，或者是说天使对野地里的那些牧羊人来报告耶稣基督已经降生的这些事情等等等等这些。那为什么这些使者的见证是可信呢？因为天使是为承受救恩的人来效力的，天使的存在就是为了要来帮助人认识救恩，神借着天使来救人，在苦难危急中天使出现来救人，神也借着天使来传扬救恩的信息，包括今天很多时候神也会透过他的使者来兼顾一些慕道者他们的信仰，这种见证通通有的，我们以前听过一个见证，就是有一个吃斋吃了30年的阿婆，他第一次跟他的女儿到教会来慕道，那神就显出天使给他看，在两个人当中就有一个天使，吃斋吃了20-30年的这个老太太，她看到这个意象以后，他就相信了，所以一直到86岁，他才离世，他要离世的时候呢，他跟传道说，主耶稣告诉我说，3个礼拜以后带我回去，传道说你怎么知道3个礼拜，主耶稣就是告诉我这样，他怎么告诉你的？他就是这样对我说，其实没有人要相信啊，一个礼拜到真的到了第3个星期安息也是安息日啊，他就说今天主耶稣又带我回去，大家平安再见
啊，天国见面。啊，他下午安息日下午回到家里，他的女儿就准备那个稀饭给他吃，然后对他说：“妈妈，你六点多晚上六点多的时候，我这个晚餐做好，我再叫你起来吃饭。”啊，他就想说：“主耶稣今天要带我回去呀、啊，他已经准备好了，白衣、白长裤、白袜子、白鞋子，啊，稀饭吃完以后，他就去梳妆打扮哦，通通是穿整套都是白色的。”啊，就去倒咧睏。啊，他女儿六点多要叫他起来吃饭，他真的走了。真的主耶稣接他走了。天使也在这个当中为得救的人来效力哦。哦，详细查看，进一步的就是把这些信息传递给那些该知道的人。所以彼得共哦，这个救恩是真实的。我在前面已经跟你介绍了活泼的病是什么。然后这个救恩呢，他的确定性，神在历史上都留下他的作为，都有痕迹，有机可考、哦、不是考机哦，是有机可考，有痕迹可以这样来一脉相承的考察，确定的圣灵感动，圣灵的作为，天使都可以做见证。各位弟兄姐妹，虽然我们看不到，我们还是爱我们的主，因为信心的功效。虽然天国我们看不到，我们相信那已经预备好，时间到我们就可以得着了啊。那十三节以后呢，十三节以后是另外一段，一直到二章的十节，他在讲说，那我们面对这种苦难的时候啊，那你先挖咧，所以他一头前哦，三十到十二节，他比较是神学性的论述啊，他用一个活泼的盼望跟一个救恩啊，那勉励这些受苦的信徒，你们也可以得到称赞，就是信心要接受考验，那救恩是确定的。然后呢，我们回到现实生活当中的时候该怎么办呢？啊，在第二大段啊，我们的第六页上头呢，他就有写啊，第二段就是要过敬虔的生活，从一章的十三节到二章的十节啊，那就是说，好了，那我们面对苦难，我现在的生活该怎么办？他说他不是脱离的哦，他不是说反正有一个天上的盼望啦、啊，啊，所以我就是天，我不必须要看重我现在的生活，我不需要回到我现实生活当中，我就腾云驾雾了，哦，我的亚邦说的家底稳定啊，那我就脱离现实了，我整天就做白日梦了，整天就在那边做幻想了，不是，彼得还是把他们拉回现实的生活当中，你有该有的作为，你有基督徒该有的生活方式。啊，这总括来讲就是一种敬虔的生活。那这种敬虔的生活呢，我们看这个段落齁、哦。第一就是要专心盼望。啊，第二是追求圣洁。那第三存心敬虔度日。啊，那第四在第七页彼此切实相爱。那第五个爱慕纯净的灵奶。啊，第六在第八页宣扬主的美德，也有他该有的敬虔的生活，所以他没有脱离这个世界，没有脱离现实的生活，还是回到我们每天的生活当中，我们该怎么活出一个有盼望的人他所该有的生活方式。那这些就留到明天我们继续再来看，那有空回去再读读彼得前书，我们一起来唱诗220首。